银位这么大吗？一丈银位这么大吗的那种大。多大？等等给你们看，觉得有种隐藏版的感觉。对，来这边求婚，各位。我们今天来到的是苗栗南庄的撒万露营区，有没有看到我后面这个树林？超赞的，有种怪奇物语的感觉。首先第一个资讯可以先跟大家讲哦，远传讯号不好。我们刚刚开来才刚看到撒万的招牌的时候，车上的音乐直接断线。对，所以很适合带小三来。喂，乱教。你要讯号好，你就在家就好。也不是这样子讲啊，发生意外的话，你就很好的就是可以求生。可是谁希望发生意外？对，我们到底会被介绍啊？但不得不说，我觉得一进来我就蛮喜欢这个露营区，我觉得景很棒。这边的路况的话，算蛮好走的，后段大概10分钟的路就不再是双向的车道，可是还可以会车，没有到远的要命王国那么远。你这样子好原始哦，你就像一头豹。刚好就选在这一块风水宝地，来有没有感觉人要被排挤？因为这是最远的营位，可是好险这边因为有一整排的树荫，所以我刚刚来到这里，第一个感觉是这边比较凉爽。这样，这个营区是我找到的，邀功喽。那所以现在怎样？现场唯一来宾是要帮你拍手吗？看到我们这部影片而来到这边，真的觉得很喜欢这边。我先跟大家说，不客气。大家站啊！我找到的。好，我们好久没有搭，不是雨棚，然后也不是站板的，差点忘记我们其实是有客厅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次的摆设又更精简了，就是来一顶帐篷，2张椅子，收纳箱当做桌子。今天有一位新同学想跟大家做个介绍。好，来大家也配喽。跟大家好好介绍一下今天的新同学，当当当当，来笔记拿出来，我热烈欢迎他，新同学。那我们请新同学自我介绍一下。好，新同学有点害羞。今天来的同学，这个尺寸是45公升的，然后他另外还有2个姐妹，35公升跟55公升。这位同学他的公斤数呢？太赤裸了吧！18.6公斤，额定功率是60瓦，双门的。你今天要拿其中一门的东西的时候，你不会去影响到另外一门的温度。它的温度控制可以从20度到-20度。你要哪一边冷藏或哪一个是冷冻，拢会晒。嘿，包不掉。它的这个门呢，可以双向的拆装。好，我装是这样。老师，你原本是要偷懒吗？他有几个才艺非常深得我心，内件藏了一个砧板，他连这个空间都不浪费。同学，你很贴心。这一台它还有附 USB， 当一个行动电源可以做使用。这边还有一个开瓶器的小巧思，另外贴心的小设计是双槽啊，两边都有附 LED 的灯。像白天当然是无感，但是晚上的时候，它就是你的一盏明灯，不会就是你要拿冰棒，结果拿成牛肉，对，不差太多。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大轮机设计，刚刚直接实测碎石区，你要拖拉是没有问题的。它有一位非常大的工程，就是它的这个拉杆是伸缩拉，不会占空间。这个拉杆搭配这个大滚轮，它们可以说是相辅相成，间谍情深，搭配的非常的 match。就像我这种娇小的女生，小巧玲珑的女生，就是你要拖的话也不会很费力。我觉得小朋友如果要帮忙拖的话也是 OK，可以给小朋友一个表现的机会。这个还有这种爸爸你来拖，那爸爸你就可以跟他说，这个你一定可以。哦，我觉得它有一个我很喜欢的，你不觉得它没有什么声音吗？哦，对，对不对？我跟大家讲，可以说它就是跟着我们一起睡觉，在家里也非常的安静。我是觉得比你还安静，你的分贝数还比它高，它分贝只有45，你的分贝45大于空中的朋友，你们可能也有这个夸选。那我从家里要带到营区这段时间，是被安装一条车充的线，可以让你在车子上做使用。像我们刚刚还去买冰棒。硬的，现在这个日头赤炎炎的日子，你的冰棒会不会溶于一滩水？你不敢保证。山水移动式冰箱敢跟你保证，它不会溶于一滩水。界面是 LED 触控面板，它还有2种模式可以选，一个就是节能模式，另外一个这个 Max 快速制冷模式。电池保护模式有低中高档可以选择。各位同学忘记跟大家讲，加分到不行的功能，凶啦凶掉，你哪是被控制一下你的温度？手有点短，我就算手有这个距离，我的眼睛也没有这个距离，那我就可以用 App 操作，是它的额外加分题，很棒，给这位新同学来一个掌声鼓励。蛮有感的是，我昨天我所有买的食材都已经可以先放在冰箱里面保存，我不需要隔天起来再从冰箱把食材放到保冰袋，到营区之后再赶快冰去冰箱。我们自己的有个自身的经验，我们有一次去小鹿露营区，就我们的培根被偷走了。对，有的时候可能人家是不小心的，对啦，但也有可能是有些营区的冰箱设置可能没有很多，但是你有自己的独立的冰箱，开心，就是开心啊！真的是谢谢山水，真的，那我就真的是只好现在喝一杯我的冰咖啡。那是我的。冰的
全机2年保固，压缩机5年保固。以上就是这位双门双温控的移动式冰箱同学的基本介绍。各位同学就下课喽，下课，下课。带大家介绍营区之前呢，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我想先去尿尿，就顺便跟大家分享为什么说我们像被排挤呢？因为我们这个营位算是最远的营位，叫做小 C， 然后我今晚要去 WC， 好，还没走到，还没走到，好，转弯。好 ，OK， 还没走到。跟大家讲，如果这个尿尿真的是你，真的有 feel， 就要出发。走到这里差不多很快尿急了，终于走到了。尿尿喽。好，尿尿来实录。不要。马桶被太阳晒得热热的，我刚刚一坐上去，有一种坐到免治马桶的错觉。营主说，一个洗水槽就是1区，超大。很用心，很用心，来跑起来！这样子一站，一个营位就给的非常的大，很大方哎。我觉得他们的特色就是帐跟帐隔很远，对，很有自己的空间。然后这边看过去，整个都是 A 区，对，身后的这个树林啊，超漂亮的，而且很原始，很自然。其实搭这里不错，为什么我们刚刚搭那里啊？为什么我们刚刚搭那里？其实这也蛮漂亮的，而且这里也是碎石的。我们那边也不错，好吗？可这边离厕所比较近。走吧，大家看一下 B 区，蛮可爱的是，到处都有吊床。对，你有办法吗？小心呢！很赞哎！我知道怎么样很快下来。不用，直觉下来才是最困难的。好，蛮简单的。困难在哪里？告诉大家，还没做之前不要嫌难，没有什么是比想象的难。好的，老师。待会你要去钓那个看看，这里拍过去又更酷哎，这里拍上去好好看哦。我整个没有在管你。真的，这个视觉。来，交棒。想象你们现在就在吊床上，晃一下小帮手。小帮手，我要闷死了，小帮手。这边还有一个鲤鱼的鳍耶。来2个字，愚蠢。身后这边是 B 区，那因为今天 B 区有人，所以我们就不过去打扰。眼前这里是 D， 这里就是营本部，右边就是这个营区唯一的集中预测。营本部的话就有冰箱，这边的水是山泉水，煮沸再做饮用。营本部旁边是 E and F。你到底在忙什么？眼前的这一整片都是 C 区，3个洗手台，1、2、3，表示这边只收3帐，所以你1帐的范围就这么大。如果你要搭2帐加一个大天幕都可以，可是营主不超收。总结下来讲的话，应该就是除了小 C， 其他营位你们要去 WC 都非常的近，身后全部都是山林来1秒到阿里山阿里山配阿里山的姑娘，阿里山的姑娘泪如水呀，阿里山的少年，我唱不下去了。你走进去看，然后就不要再出来了。我们在这边已经待有一阵子喽，我觉得这边蚊子蛮少的，到现在还没有喷防蚊液。对，小 C 旁边这边有个步道，好好看哦。哦，要修台北的朋友不去阿里山了，可是高雄的朋友可能还是要去阿里山比较近对，有道理。1秒来到那种森林浴的那种感觉，你有没有觉得？真的山林凉我说山林里面很凉，很舒服6月啊，上哦，已经是 hot summer 了。hot summer。你也是 hot girl， 我们要再往里面走看看吗？应该都长一样吧。你不要那么懒嘛。可是你说的也是，我也不想走了。大家会不会觉得我们2个那来外面干嘛？为什么不在家就好了？在家看图片。快点，不得不说来哪里？我已经来了啊！你不觉得这样阳光这样照进来，你不能被阳光照到突然变蓝了。我是雅各，你是矮个儿。你穿着裤子在这个山林里面，你会不会被猎走啊？会不会起来？我发现你跟一些老虎啊、熊睡在一起啊。大家来的时候记得记忆卡先清空，然后再过来好吗？可是有青苔，大家真的要小心。然后阳光刚好洒在这个步道上面，很漂亮，而且有洒在我身上。我用屎泼在你身上，炫耀一下我们刚刚在这个步道拍出来的照片，真的水感呢。好无聊啦，人是最大的问题啦，其他都不是问题啦。来，你看，Oh my gosh， 来这边求婚，各位。
不是，不保证会成功。你不要乱推荐呐！你不觉得到这边你就会变成田馥甄吗？整个很仙吗？来首田味噌，甜味噌，还是你要咸的味噌还是辣味噌？肚子饿了。应该是馥甄或是米手啊那样。什么意思？这里的感觉很鲜，就走进来的人变成田馥甄，从甜味噌变田馥甄。对，然后这样一踏出去又变味噌。对。因为今天是我生理期第一天，我不知道是荷尔蒙作祟还是怎样，就是狼神神。但不得不说，你在这个时候就蛮给力的。嗨，在称赞的时候是不用的，快点就跑进来吧。有感应到。好，这些是一些蛮可贵的画面，就是要帮你记录下来。突然觉得，生理期来好像也不是一件蛮烦的事情。小事啊。真的吗？那行李给你整理，然后车给你开，然后晚餐给你煮，好不好？小事啦。今天刚好来高海拔焚个火，然后这个呢是达哥的牌子 Campfire 的焚火台，超轻的。过来的时候我们以为那个箱子里面是空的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在户外使用。但我在家已经有先试过，超好操作，找到什么洞就给它插进去就对了。我怎么觉得会被黄标？就这样一片呢，这是钛材质的，然后所有的给息就这样而已，不要眨眼，很快就结束了，很简单。有洞就插。有洞就插。基本上这个焚火台的主体就装好了，但因为我们今天想要用焚火台来烤肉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有洞就插，很好。有洞就插 ，again。有洞就插，有洞就插。架上去，来完成，对，就可以在上面烹饪。谢谢大哥。来，我猜一下哦。一场雨下的又快又急。刚刚说什么焚火？直接水灾。我眼角一番沉水灾，整个焚火台都在接水。我现在整个全身湿，真的，然后全部都把边部拉下来。你刚刚卷那么辛苦，一面一面的卷，我刚刚一面一面的放下来。刚刚是直接一瞬间，啪！我默默看那个火直接。露营就是这么的好玩，天气就是说变就变，跟女人一样。喂。烤肉肉，超能装的，而且我还装一颗翁来在里面。真的。我先跟他讲，我平常是不会带翁来出门的。哇，烤猪肉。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达哥的这个焚火台很给力，可以放木头的面积很大。走去卫浴的路途中，星星超级多。天气当然也有关系，这个地理位置它没有光害，然后也没有其他的房子跟路灯。我觉得英筑很保留原始跟自然，所以在观星品质上非常的好。天上的星星不说话。我要将听你唱完一整首吗？空中的朋友一个人按理亏啊，你知不？卫浴的话是集中卫浴，然后没有限时间。淋浴间7间，厕所有8间。我那间的热水跟水啊，非常的舒服水压超大，打扫的很干净。那个拉门的底下都是干净的。以上提供给大家。生理期来露营的时候，我觉得有一种格外的疗愈，你会格外的想要放空。让大自然陪你的那种感觉。晚安，晚安。打了吗？最高品质的打嗝。你今天如果真的要打嗝，拜托就这样打，因为你今天打了个超爆臭。哦，还是有吗？超臭！已经很有礼貌了。这是一个喷的味道。早安。因为你有戴耳塞，其实昨晚到现在风都蛮大的，其实我有一种。唰，这样子。对，高海拔真的天气睡起来真的比较舒服一点。我们刻意把睡帐搭在树荫底下。要12点了。早午安。你现在这样像古代人太监。要离开前遇到营主，讲了一个我们昨天走的那个步道，你再继续往上走，步行2分钟会有一个星空杖，觉得有种隐藏版的感觉。对。我已经看到绣球花了，哇！你眼前啊，它很像我们的迎宾花等等，会不会有人帮我套花圈呢？这里跟下面的感觉不太一样，而且这个景超赞的，这里的视野又更好营主说是星空区3丈包区，感觉晚上看星星视野会超好。真的，你们这样一抬头，你们想象一下啦，这个是星空，不是白日梦。他说这边是3丈包区吗？1、2、3呢？这不是包区的。这整块地都送你了吧？OK 啊！我们以为眼前这里就可以搭3丈，但它不是哦，这个空间就只有1丈，2、3在后面。没有看过这么豪迈的
营主，然后这边一样有冰箱、卫浴。那当然就是如果你要订这一区的话，它还有其他的开车路线，它不是只有我们刚刚那个步道可以走来。我们刚刚聊天的时候，营主说他自己觉得他规定很多，觉得每一家营区本来就有每一家营区的规定。我觉得你可以接受的话，其实变相的那个就是另外一种营主要求的品质。他同时在维护他的营区，但同时也是在维护我们路友的权利，可以让我们在大自然的环境下去好好享受这一片自然。它不超收，一个营位给的都很大方，可以让你好好的享受在这个范围内只有你们在做使用。我觉得来的感受很好，很好。像我们昨天最后东西没有完全的吃完的时候，你不需要再跑到大老远的冰箱，或是你此时此刻就没有用到的，例如说像奶油，你就是会融化，你又要再为了一个奶油再跑去冰箱，哦，也是要很 good 烂啦。啊，我们不 good 烂，我们不 good， 我们不 good， 不用硬把东西吃完，或者是也不会浪费食物。再来是我非常喜欢它双门的这个设计，完全不会流失另外一个冰箱的温度啊，我很喜欢，然后也很推荐。如果有在观望的话，希望我们今天分享的资讯有帮助到你们。它已经在我的排行前3了。来跟大家讲会回访。那如果你们也因为我们的影片喜欢这个营区的话，也不关我的事哦。他又要在老王卖瓜。自卖自夸，哎，请问我们20几路以来，他到底找了几间营区？我就问阿贝，他这样子捡到一个，然后他就要讲一整集。我先说不客气。撒万露营区它的讯号呢，他们有提供 WiFi 的话，我们2个都跑得动，而且看影片都很顺。你要上传 Instagram 跟大家讲说你在哪个很厉害的营区，也都跑得动。我们光是上传 Instagram 已经超级多人在问我们这个营区。对，然后我就回答不告诉你。喂，等一下，我让我回答好吗？哦，你看这个景也是很漂亮呢，感觉走进去会不见呢，走进去会找到另外一个颠倒世界。然后自己来就知道了啦。大家，我们就下一次见喽！谢谢你们今天的观看，拜拜。拜拜。感谢山水可以让你在车上吃冰棒，那个来不能吃冰棒哦。但你有敏感性牙齿。拜拜，拜拜。